你胆子可真大，鼾声如雷都不管。不能再拖着不管了。开始以为是假的，没想到是真的。打呼噜是由于鼻咽喉通道变窄，舌根下坠，阻塞呼吸造成的。呼噜声越大，代表阻塞越严重，后果也更严重。睡觉打呼噜，直接就这么一喷，你是3年的鼾声如雷，5年的憋闷盗汗，还是晨起口干、嗜睡乏力，睡觉打呼噜你都可以试试它，好不好？试试才知道。专喷打呼噜的小白瓶，每晚睡前对准鼻腔一喷，高分子精华精准作用于鼾声所在，润滑呼吸道，缓解打呼噜。正规2类医疗器械产品，点击下方厂家结单，工厂发货，包邮到家。